我一唱高音声音就有点尖锐，就有点尖锐了，我只能用假音唱了去。感谢七哥，谢谢。我一开始以为你们哇是哇我这一小段唱上去了，后来我一想不对呀、啊，你们应该是哇鸡哥送的紫色依恋吧？谢谢我鸡哥威武决赛，大家把鸡哥威武杰哥都在公屏上打起来好吗？替我谢谢一下我们家鸡哥，谢谢，鸡哥威武。我想听一下他那一分多钟的海豚音是怎么飙上去的。红尘的悲欢惆怅，和你贴心的流浪，刺透遍野的青山荒凉。鸡哥，这首歌是这个歪歪那边谁能唱上去啊？我想去跟他学一下，想拜个师。听声音你痴狂，我第一反应就是玄商，除了玄商以外还有人还有别人能唱上去吗？我觉得应该没有别人了吧。是不是要开始飙海豚音了？上不去的海豚音这一节我就废了，我就。我要是哪一天能学过这一首歌的话，学会这一首歌的话，我觉得我画心啊，然后那些歌我觉得我应该都会吧，应该都可以，没什么太大问题了吧。画心会了吗？除了海豚音不会以外，除了海豚音不会以外。这么难的歌，谢谢麦，谢谢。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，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。我能不能先学会画心？我能不能先学会画心？然后画心，我能不能这两首歌的海？